这些被当成钵钵鸡穿起来的小动物是鸟中屠夫伯劳鸟的杰作，别看它表面上长得人畜无害，实际上极为凶猛。它能像游隼一样迅速扑向猎物，利用重力加速度将目标击晕。它有巨大的块状头部，能轻松用喙折断猎物的脖子。然而，这些仅仅是它的基本技能。伯劳鸟之所以被称为屠夫，更多是因为它的独特行为，将猎物穿到尖刺上形成烤串。这些烤串包括壁虎烤串、蝗虫烤串、螳螂烤串、毛毛虫烤串、蚱蜢烤串。至于蚂蚁，蚂蚁太小了，没法刺进去，直接吃下去算了。除了这些小型生物外，甚至兔子也都曾是烤串的一部分。这种行为带来了很多好处，首先是减少了猎物的攻击性，使伯劳鸟更容易撕碎食用。其次，悬挂猎物避免了地面动物的抢食。此外，这些尖刺还充当了储藏室，不仅便于在食物稀缺的冬天提前储存食物，也方便喂养幼鸟。而最意想不到的好处是去毒。伯劳鸟会将含有毒素的猎物，如蚱蜢、帝王蝶和蟾蜍等串在尖刺上，让它们在阳光下暴晒3天，以清除毒素，使得这些猎物更加安全可食。而伯劳鸟的英文 shrike 的由来也跟尖刺有关。当猎物被伯劳鸟抓住时，它们会发出 shit 的惊叫，紧接着伯劳鸟会把猎物穿到 spike 尖刺上，所以 shit 加 spike 合起来就是伯劳鸟的英文 shrike。东非伯劳，西非雁，黄姑之拟时相见。在残酷的自然法则中，每一个生物都有独特的生存之道。那么真正的空中霸主金雕的生存之道是什么呢？我们来看金雕。羊到死都没想到这辈子还能跟老鹰飞上天，只不过上的是西天。金雕不用费力咬死羊，只需高空抛物。它们的幼崽刚满3周，需要大量食物，因此金雕夫妻必须频繁捕猎。一天，他们发现了一群山羊，一只金雕先俯冲下去，将羊群打散，这样另一只就更容易锁定目标。很快，他们成功捕获了一只小羊。这种小羊跟金雕差不多重，金雕能轻易将它带到高空中扔下，再从地面上捡起来带回巢穴给幼崽喂食。在父母的精心照料下，8周后，小金雕长大了，羽毛也变成了黑褐色，很快就能独立生活。当夏天结束后，小金雕离开了，金雕夫妻的压力大大减轻。然而，秋天恶劣的天气使捕食变得很困难。小羊们也长大了，成年山羊的体重是金雕的5倍，它们现在根本不把金雕放在眼里，对金雕的俯冲也无动于衷。但轻视的代价可能是生命。一只山羊竟然站到了悬崖边上，这对金雕来说是个绝佳的机会。它俯冲下来抓住山羊，连扯带拉地将其往下拽。这样的举动其实很危险，可能会折断金雕的翅膀，但他不愿放弃难得的机会。成年山羊太重，金雕使出全力将它带到合适的地方，然后故技重施。后悔的山羊除了大声呼喊，什么也做不了。这种大型猎物能让金雕夫妻吃上好几天。冬天即将来临，他们需要储备大量脂肪来度过食物匮乏的时期。尽管金雕是顶级掠食者，但在遇到人类时还是甘拜下风。人类会训练金雕协助狩猎，首先通过熬鹰将其驯化成家养宠物，平时还会给它戴上特制的眼罩，以防止被攻击。然后会在室外布置狐狸皮机关，训练金雕去捕捉，如果成功就会奖励食物。等训练的差不多时，就会带金雕到野外去捕捉各种野生动物。渐渐的，金雕也就适应了这样的生存法则。